公告，受强降雨天气影响，当前深圳地铁运营方案调整如下：一号线老街至罗湖，三号线华新至翠竹区段双方向暂停运营服务，其余区段维持有限度运营，其他线路基本维持正常运营。详情请关注深圳地铁官方微博，给您出行带来不便，我们深表歉意。